屏风能催眠，也能当空调。我们来看看这幅淮阴消夏图。盛夏时节，酷暑难耐，这位老兄袒胸露怀，卧榻而眠，是什么让他睡得这么香呢？我们看看这屏风上都画了啥。有寒山白雪，寒树枯枝，寒溪浮冰，三寒一体啊！就问你凉不凉？怪不得他睡得这么洒脱自在，原来是有空调屏风降温。